抓住没？抓住了，地方太小，行动不便。 应该是晕过去了。 出来！别动！老四，别动！走！没事吧？差点被他们撕票。 能有点吃的吗？只有这个。救救我！怎么样？你不记得我了？您审过我，十几年前那个杀人案。 脱发克星，这是早就不干了，现在主人登高接见。挺好的。哎哎哎！当年那个杀人案，过了没？
你把车往里停一下，后边的车就过去了。你是城管还是交警啊？这路不是能走吗？你把车停定好，这后边有警车。就护车又能怎么样？路又不是我堵的。 陆队，这是孟经理。陆队你好。你好，有监控吗？有，在城堡的后面被挡住了。陆队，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开始营业？今天怕是不行了，等我们通知。 家具城的一个样板展示厅，昨晚7点多钟，工作人员下班锁上门就走了。今天早上过来，发现了死者，马上报了案。陆队。 凶手应该是穿了鞋套，或者是鞋底贴了胶带，不是新手。死亡时间？粗略估算，应该是昨天晚上10点到11点之间吧。这儿是第一现场吗？不知道是在哪儿杀的人，反正不是这儿。 这儿到处太干净了，他这是死后让人摆成这样的。 老陆，这姿势不是，咱们逢兵造假了。 老陆。
语文不好，封兵曹甲是什么意思？是草木皆兵吗？小明，你今年24了吧？对。没事，多读读书。我也想多读读书，可我一打开课本，小明捡了一分钱。小明星期天去公园。小明作业没写完，这也是小明，那也是小明，全都是小明。您能别叫我小明吗？小明，1997年，我也是24。欢迎收听天气预报节目，今天是1997年的11月19号。根据我们风云二号气象卫星在本次时间段获取的可信度。起床了。宋景之，你对我用擒拿术？不是，是反擒拿。早饭在桌上啊，我真得走了。等一下，亲一下。晚上嘛，机场。高利贷，利滚利的哦。嗯。哎，你干嘛？又不是去银行上班，打领带会被骂的，陆刑警。早点回来啊。嗯。陆行之，名字不错。张所跟我介绍过你，那里外里夸得都成一朵花了。在警校也是尖子。哎呀，就是，没事，我找个人带带你，摸爬滚打几年，皮儿就糙了。是，哎。用不着这么严肃，尤其是跟这个人。老魏，老魏，韦军荣，哎，老朱，这老魏跑哪去了？昨天晚上南市街不是差点群体械斗吗？让老魏给拦下，估计正收尾呢吧。收尾收一夜啊，赶紧呼他。呼也没用，老魏你还不知道吗？估计这会儿啊，正。哎呀，舒服啊！毛病。
这就痛快了，这汤泡透了，不头疼。洗浴中心有什么好的？你也开，你也开，这澡堂子不一样泡吗？话都说透了，以后别动手，有纠纷。 呼我BB机，眼看都21世纪了，国际上的纠纷都能解决，咱就别窝里斗了。我说的在理吗？合情合理。那你走吧，不送了。哎。 行，那我就先走。谢谢你啊，我不是你同志，走吧。屁股底下刀快吗？别不小心炫下两片脸蛋子肉来。我是来泡澡的。 干什么的？啊，你是卫生人同事吗？我是。你怎么知道我名字？我在刑警栏里看到您照片了。老魏啊，新来的刑警陆行知，以后你带他。以后少站在我身后。 照片除了犯人的，就是死人的。收了。有什么事儿？打电话。怎么着？这泡了澡头还疼啊？嗯。什么时候让我消停一些就不疼了？嗯。你这个愿望是美好的，但是现在……哎哎，给我留一口啊！郎才女貌啊，没别的意思，咱们这儿啊，指不定进来什么人呢。你想让他们看见你老婆长什么样，是吧？啊。 再说了，老魏刚离婚，你这不刺激他吗？放屁呀！这是我自己做的工作简历，还有我要干好刑警的决心书。不用看，看了也白看。你干什么？老魏，是你们眼吧？你派出所干得好好的，干什么刑警啊？这是我的理想。 破对人类危害最大的案子，抓对人类危害最大的罪犯。人类，你这词儿用的，你应该去联合国大会上发言呀、啊。你来错地方了，你也晚生了60年，你应该去抓希特勒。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说的是凶杀案。
夺取人命的年龄。哎，打住啊！别提那两个字儿。你刚来，我们这才太平一个月。你见识过凶杀案现场吗？没有。畜生！你也打住行不行啊？你以为人人都像你这么乌鸦嘴？有案子了，走。老魏，有案子了。我总是开过光呀，第一天就赶上这大案。这运气啊！咱江北大队第一乌鸦嘴的荣誉称号终于是后继有人了。这上班第一天，好嘛，这是揣着扫把星来的呀！哼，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过呀。说实话呀，就是一直不翻案，这心里也没踏实过一天呀。别说话了。现场什么也别碰。现场怎么这么怪的呀？去，这老鼠大白天去。这是死者的还是凶手的？撕的东西都没了，应该是凶手的。老李啊，这第一现场吗？是，可能是门口打晕了拖进来，就地行凶。他这个姿势是怎么回事？尸僵。一般死后1到3小时开始出现，12小时达到全身，持续6个小时左右开始缓解，尸体恢复变软。也就是说，凶手杀人以后，至少在这待了1-2个钟头才离开的。嗯，这王八蛋胆子够大了。这是你的吧？啊，对不起，师傅，我不是你师傅，叫老魏。吐完了没有？吐完了，走访群众。
知道问什么吗？跟着我。先撤了，马上走访，尽快确定被害人的身份。嗯，知道问什么吧？知道。我语文不好，话会说。分头行动。哎，给。就是给你充的。哎，来，抓紧了，抓紧了！来，抓紧！陆队，开始吧。说一下这两天走访的情况。没有目击者，没人认识被害人。协查通报下发到各单位，没有任何有效信息。询问了那个家居市场一个姓孟的负责人，女的，会不会是他们的竞争对手，或是老板的仇家？老板是姓曲是吧？嗯。会不会是他们所为意图破坏？那个姓孟的负责人回答我很肯定，不可能。但是我觉得这个方向要继续挖。听说他们的老板在外地，等回来我打算见一见。这个情况我了解一些，这个方向先不要查下去了。这个老板知名企业家，公众形象挺好的，没问题吧？凭你的经验，打击报复还用干得这么复杂？嗯。下一点，案发现场所处的位置虽然是商业区，但是这个地方到了晚上，尤其是后半夜，人流量很小，因此没有目击者。就现场勘验的情况来看，案发现场到底是不是第一现场，现在还很难确定。凶手很有可能是盯梢、蹲守或者路遇，当场将被害人杀死，也有可能是在其他地方杀害，拖到这里抛尸。但我觉得第一种的可能性比较大。如果是第二种，那凶手的心理就很难解释。第二种情况也不是不可能吧？变态杀手故意摆出来给人看，反社会呗。十多年前那个案子不就这样吗？我也是听说的，不了解，胡说。我们不排除任何可能性，但是查案要一步一步来。家具市场四周的路口，所有的监控我们都看过了，车辆也都排查了，只发现了两个假车牌，均为普通车型，没有任何突出特征。全市这样的车辆加在一起差不多有几万辆，因此这个方向也走不通。就是说，一点有用的信息也没有。罗队啊，遇到对手了吧？
让你两天没有一点突破的案子少啊。哎，在现场发现的物证里是不是有一个不寻常的东西？见波澜壮阔，这世界上多少人就像你，就像我，像命运挥拳紧握着双手，痛也不闪躲，脚步细扑不灭心中那团火，站在狂风中尝尽了冷漠都一笑而过，原本赴岁月那条